大家平安，我是卢生阳。今天圣经分享来到圣经专题，今天来到一个新的专题，就是如何避免孩子沉溺电玩手游的第一篇。今天我们从诗篇23篇第2节，我们今天谈的主题是从小孩小的时候就带着他常常接触大自然。这一整个系列啊，避免孩子沉溺电玩跟手游，几乎是所有父母亲心中最大的噩梦，可以这样讲啊。那这个是一个非常广泛存在的现象啊。这个亲子的疏离，其实最让人痛心，也是大家都把主因归咎在沉溺电玩手游。这个只是表面的原因啊，其实深层的原因就是一个无知的父母。我们常常会被很多话来洗脑，比如说天下没有不是的父母，我就觉得这句话讲得非常错误，因为我们认真说来，绝大部分的父母都是不是的父母啊。你现在看看现在的社会，父母亲都把教养育孩子的主责丢给自己的爸爸妈妈，等于是隔代教养，对不对？然后呢，平常就丢给学校，那学校放学就丢给补习班，补习班这个假日呢一样丢给补习班，对不对？然后呢，夫妻如果还要跟孩子相处，就把这个孩子丢给电玩保姆、3C 保姆，对不对？数位保姆啊，你看小孩子在争吵的时候，你只要一人给一台手机，他们马上安静。这效果不能说它不好啊，好啊。然后呢，然后就如温水煮青蛙般的，我们就看到孩子一步一步的走向沉溺电玩手游，然后不可自拔，然后呢，几乎耽误了他整个人生啊。这个真的是随处可见啊，所以心中永远的痛。我们应该解决，我们应该如何避免孩子这样子呢？首先呢，父母亲必须把他担任孩子养育的主责，把他拿回来。真的啊，不要再用钱，不要再把小孩子从小交给3C 保姆、数位保姆，真的。所以第一篇我为什么说要从孩子小的时候要带着他常常接触大自然？这个有专家的讲究了啊。箴言4章23节说：“所思所想要谨慎，因为生命是由思想定型的。”孩子沉溺电玩，最该责备的是父母啊，最该责备的是父母，真的。父母的偏差，父母的这个投机取巧，父母的这个贪图眼前啊，让孩子安静的这一种有没有？这个利益，然后呢，就用怎么样最廉价的方式，一人丢一台手机，他们立马安静，对不对？不会来吵你。哎呀，真的是箴言22章第6节说，教养孩童，使他走当行的路，就是到老也不偏离。什么是当行的路？我们要记得要用圣经、上帝的角度、上帝的想法来教育我们的儿女啊。这个圣经上没有直接讲到我们要带孩子接触大自然，但是圣经上我举了2处，箴言6章6节，懒惰的人呐，你去查看蚂蚁的动作就可以得到智慧。这个是神所默示的圣经，他会要我们去查看自然界的万物，然后去理解，然后去领会人生的道理。那我们如果不带着孩子去接触大自然，那他怎么有机会去查看蚂蚁的动作呢？你怎么有机会跟他讲到说，哦，看到蚂蚁的动作就知道不可懒惰，对不对？诗篇第23篇第2节，他使我躺卧在青草地上，领我到可安歇的水边。上帝在写诗篇末世诗篇第23篇的时候，非常特别，他所用的场景是把人形容人如同像羊一般，而他就是牧者，而他把我们放在一个对羊百利无一害的环境，这个环境是青草地，这个环境是可安歇的水边。
没有危险。所以我为什么第一边讲的要带孩子从小接触大自然，这样才能踏出避免孩子沉溺电玩手游的第一步呢？因为专家告诉我们，大家可以到网络上去查啊，很多我想专家讲的话啊，殊途同归。我们的脑袋呀，是用进废退，尤其是一个新生儿的脑袋，他来到这个世界上，你看小鸟、雏鸟、动物常常有所谓的明映现象，就是当他把眼睛睁开，看到的第一个东西，他就把它认定那是他的妈妈啊，所以呢，他就会死抓着、死跟着他的妈妈，这叫明映现象啊。那这个明映现象的这个原理原则，就是一个有生命的物体，它在成长的过程中，从小时候我们称它叫黄金期，他的人格要往哪里走，他的嗜好要往哪里走，其实都起到非常关键性的作用。所以，如果你很小，哎，小孩子在哭1、2岁，你就让他怎么样，拿着平板在那里玩手游，那你要很凄惨啊，你要很凄惨。我可以很负责任讲这句话，因为专家也这样讲，几乎全世界的专家都一致的认为，能够越晚给小孩子智慧型手机，越晚越好。现在讲的是这个国中以前都不要给啊，高中再给啊。如果你有办法，高中之后再给啊，因为他们很多的功课也是要用电脑，对不对？那他们面对 AI 的时代，他们不得不用智慧型手机，用电脑，对不对？所以智慧的父母亲啊，你可以给孩子不是智慧型手机，就是只能拨打电话的这个功能的这种阳春期手机，尽量避免让孩子很小就接触到这个智慧型手机，因为他的脑袋、脑回路、他的脑神经所接触的那个第一个3C 产品，他就会建立一个抹去不掉的记忆啊，他会有成瘾。越小的孩子沉溺电玩，他越早接触，越容易成瘾。为什么？因为他的脑袋、脑神经可塑性非常强，而你又让他怎么样？父母忙碌，忙着赚钱，对不对？大家都不想带孩子。还有一个妈妈跟我讲，全世界没人喜欢带孩子啦，真的，因为孩子就卤为就烦呢啊，常常让你烦的心烦意躁，对不对？我们都没有耐心带孩子，是吗？如果你便宜行事，那你将会带来灾难，带来不可磨灭的灾难。这个有好多弟兄姊妹跟我讲说，哎，卢弟兄，你要不要来看看我家的儿子？我心里想，我去看也不能怎样啊。他沉溺电玩，他都已经这个大学了，那他还每天都在沉溺电玩。然后我就跟他回去看他的儿子，然后他看到他儿子见到家里有客人没有打招呼，还试图想要去引导并且管教他的儿子要打招呼，我马上制止。哎，你千万不要这样做，因为你这样做，他搞不好现在正在过关啊，他搞不好正在这个关键时刻，你这么一打扰，我跟你讲啊，你们会吵架的，你们甚至会打架，不要这样做。你的孩子啊，冰冻三尺非一日之寒啊，真的。所以那一次去，我悄悄的我来了，真的我悄悄的走了。所以我很有感触。如果你孩子还小，那你怎么样避免孩子玩电玩手游沉溺呢？从小你要让他带他去接触大自然。其实有太多的东西都比电玩手游好玩，接触大自然就是其中一大项。你要让他脑袋、脑神经回路先接触大自然，如同神把我们放在青草地上，放在可安歇的水边，让脑回路去跟大自然建立一种不可磨灭的记忆。
他记得他去大自然那个体会是开心的，是充满好奇心的，是会让他怎么样啊？这个满满的探知那个大自然的那个能量的，求知欲很强的，这些都给他带来非常好的感受体验。所以你看，父母亲如果你把培养教养孩子的主责丢给了学校，丢给了祖父母，丢给了这个补习班然后这个丢给了家教，那我跟你讲，你的孩子将无可避免沉溺电玩手游，那只是时间早晚的问题，而且越来越早。所以我就要问说，你有时间吗？关键来了，你有时间吗？有很多人宁可去工作。以前有一个水电工在我们家修水电，我就说哇，你大年初一都跑来修因为我是这个除夕以前好几天前就跟他预约了。他说大年初一，我说你确定？那你太太在家里一定很开心啊。我的先生这么爱赚钱他真的心里庆幸他嫁对了丈夫。就他怎么跟我讲？他说，才不是耶。他说你就是不想带孩子，找个借口出去工作。他也承认，也承认他不喜欢带孩子。你看，那你不喜欢带孩子，你为什么要生孩子？你不喜欢带孩子，你为什么要生孩子？所以这个就是一关卡一关的一关卡一关。我们真的是需要主的怜悯啊。如果你孩子已经很大了，沉溺电玩手游了，说真的，你跟他的关系一定不好，关系不可能好嘛，因为你从他孩子小的时候你就已经丢弃了主责嘛，你们关系怎么会好呢？对不对？然后你就把它解释成，哎呀，这个是上帝给我的十字架，孩子是我心中永远的痛，那他也是一个十字架。其实这种哀怨，这种的自我安慰的、自我开脱的借口，其实是胡说八道。十字架不是这个意思，十字架不是你该得的报应十字架不是该得的报应，真的。所以父母亲如果你不喜欢养孩子，那我就建议你结婚不一定要生孩子。有一次我儿子跟我聊到这件事，我就跟他讲说，结不结婚自己决定因为这个人要跟你一辈子相处的，生不生孩子自己决定，我没有意见。我没有什么无后什么不孝有三，无后为大这个都是洗脑的观念后不后，如果你不喜欢养孩子，那你就不要生孩子。夫妻两个其实我也觉得蛮好的那你想说没有孩子也没有人奉养没有人送终，现在有孩子有人奉养吗？你去想这件事，不仅没有奉养，而且还要糟心，甚至还要一不小心还要丧命对不对？所以你觉得养孩子可以防老吗？如果不能防老，那你什么你希望养儿防老，那你就防不了老。所以这里我们就看到说，真的你把一个孩子生下来，他是一个活活的生命体，我们都应该敬畏上帝，这就是你的责任，这就是你的义务。而亲自有没有？不管我们会不会，我们是不是一个这个100分的父母亲，但是我们都可以诚心诚意的陪伴孩子长大，带着他去接触大自然，让他的脑回路从小就跟大自然建立不可磨灭的共同记忆，让他知道那个滋味很美好。所以当他的人生体验有诸多美好胜过手游电玩，那一部分要成立其实有一定的困难度所以关键要防止避免孩子沉溺手游电玩，要从小开始，越小越好，那是一个黄金期，那是一个关键期。如果你轻易的把它丢给3C保姆，那我恭喜你你将不久之后你会这个承担那个恶果。感谢主，今天我就分享到这边，以上的分享仅供参考，祈愿上帝赐福给你，阿们。